下图对应的位置。采用的比如说这些蓝色的这些部分，图纸上标注的是用四号线针对球两股，所以我们取出那个线板上的四号线。取出四号线之后呢，我们从中取一股或者两股。取一股的话，我们就直接穿到针里，对折，双头大结。像这样就是对折，得到两股双头大结。如果是取两股的话，我再给大家演示一下。我们再取出一股，将这两股同时穿入针中。单头打结，如果觉得线太长的话，可以从中间剪断，剪断一部分。单头打结，然后打结的时候就只取其中一头，然后这不是有两个头，穿到针上之后就两个头，我们只取其中一个头进行打结。用这两种方法都可以得到两股绣线，然后我们用两股绣线进行刺绣。现在我给大家演示这部分的断面绣。断面绣的针法相对来说比较简单。像这样的就是断面绣，然后我们用这样的方法将这一部分全部填充满即可。这边绣好之后呢，这些相同颜色的都是用一样的方法进行刺绣，然后我再给大家演示一下这边。这个图纸上有标注的那个排线的方向，比如说这有一个小箭头，还有标注的这个你用线排线的方向，用断面绣断面绣的时候都有标注的，我们注意看一下。刺绣的部分绣好之后，这部分绣好之后呢，我们就在背面打结，剩下的这些小的地方呢，我就不给大家进行演示了，大家参照图纸进行刺绣。绣好之后呢，在背面打结，打好结之后将这个线剪断，这个地方的断面绣都绣好之后呢，我们就可以绣边上的这个金线，七号线，我们取出七号线是金线，我们取出材料包中的这个七号线，七号线是金线，然后我们这个是三股的金线。我们用到的针法是七号线回针绣两股，然后这个金线是三股，我们用的时候需要取出一股，然后进行用剩下的两股进行刺绣。取出一股之后呢，还剩下两股，然后我们用这两股进行刺绣。如果用到的是三股七号线回针绣三股的话，我们就不需要再取出一股了，然后可以直接进行刺绣。然后我们现在用到的是两股，所以需要先取出一股，然后再用剩下的两股进行刺绣，还是穿到针中，然后单头打结，然后进行回针绣，然后确定好我们要绣的位置。回针绣绣的是这个深蓝色的这个边上边缘，然后深蓝色的这个纹样的边缘用这个七号线进行勾边。然后至于我演示的针法，如果大家看的不是很清楚的话，可以看一下具体的刺绣针法视频，那个演示的会那个视频演示的会更详细一点。这个我就演示完了，然后我们可以参照图纸，然后这些有勾边的这个亮黄色的这个勾边的地方都是要绣七号线回针绣的。看这个地方，剩下的这些地方呢，我就不给大家演示了，大家参照图纸进行刺绣，然后可以看一下成品，然后自己把它绣好，绣好之后呢，再背面打结。这个边上的金线，这个七号线都绣好之后呢，我们来绣八号线。八号线呢也是这个亮蓝线，我们也是取出一根亮蓝线，八号线这个地方用到的也是两股，这个八号线过来八号线回针绣两股，然后这边这些小的地方还有眼睛这个边上。都是八号线两股，然后我们需要还和刚才一样，先取出一股，然后用剩下的两股进行刺绣。用到的针法还是回针绣。这边绣好之后呢，我们绣眼睛这个黑色的这个边上，眼睛黑色的这半圈也是用这个亮蓝七号和八号线，用八号线进行回针绣两股。
这两个小点的边上呢，也是要绣回针绣，然后剩下的我就不给大家演示了，大家自己把它绣好。绣好之后呢，我们进行下一步打结。每次绣完之后都要在背面打结。这个样板线绣好之后呢，我们绣眼睛上的结缔绣，还是看图纸，用一号线结缔绣一股，这个地方是一号线结缔绣两股，然后边上的这边的细小的纹样呢是一号线直线绣一股，然后现在我给大家进行演示，我们取出一股，然后上到称重，这次绣的时候只用一股绣线进行刺绣，所以我们就穿一股绣线单头打结，而绣线过长的话可以从中间剪断，取一股绣线，然后打结。现在我给大家演示这个结缔绣，因为这个点比较小，所以我们直接在针上绕一圈即可，然后再回到原来的这一点，这个大拇指将这个绣线压住，然后另一只手然后在下面拉线，将线拉紧，好像这样的一个结缔绣就打好了。然后另一个点呢稍微大一点，所以我们就在针上绕两圈，然后还是回到原来这一点，然后大拇指把这边的绣线压住，然后拉线，像这样的这两个结缔绣就绣好了。结缔绣绣好之后呢，我们可以直接用这个绣线绣旁边的这个直线绣，按照这个印的这个图案的这些小点，然后进行直线绣。剩下的这还有两个小点，这个直线绣都绣好之后呢，我们还是在背面打结。然后这个边上这个地方呢，像这一部分，这一部分基本上就都全部都绣完了。那我这里是没有给大家全部演示，然后大家按照我刚才给大家演示的结合图纸进行刺绣。接下来呢，我们绣这个地方中间的这一块呢，是我们还是看图纸，是五号线断面绣两股，然后这个虚线的部分呢是五号线直线绣两股，然后边上是这个断面绣边上是七号线回针绣三股，然后还有嘴巴的位置，这个鱼嘴的位置也是七号线回针绣三股。然后接下来呢，我给大家进行演示。首先呢，我们取出对应的绣线五号线，然后取出一股，然后对折，得到两股，然后进行刺绣。用到的针法呢还是断面绣，我们先从中间将这个图案分成两半，按照断面绣的方法将这一部分全部填满，这边填满之后然后再填这边，然后两边的方法是一样的啊。然后剩下的部分呢我就不给大家演示了，然后接下来我给大家演示这边的直线绣，按照我们印的这个虚线然后进行直线绣。接下来呢我就不演示了，然后大家把这部分全部都绣好，绣好之后了我们来绣七号线回针绣三股，我们直接取出七号线，取一根七号线，这一根是三股，然后我们可以直接进行刺绣，不需要再从中取出一股，我们直接用这三股进行刺绣，单头打结，单好结之后呢，我们来绣回针绣，鱼的这个嘴巴的位置是回针绣三股，剩下的一半圈也是用这样的针法进行刺绣，然后我不演示了。接下来我再给大家演示这一块的回针绣，也是在这个边缘进行勾边上下。这两边的金线都绣好之后呢，我们就绣这个鱼鳞上的金线，是七号线回针绣三股，然后我给大家进行演示。用七号线三股，然后沿着这个虚线进行回针绣。剩下的这些鱼鳞我就不演示了，大家按照这个画的这个虚线将它全部绣好，绣成三股回针绣，七号线三股回针绣即可。绣好之后呢还是在背面打结，将线头剪断，鱼上半部分绣好之后呢，我们来绣尾巴，尾巴的部分然后这里面是二号线断面绣两股，然后边缘是八号线回针绣三股，然后这个白色的部分，白色的这个线条是一号线轮廓绣两股，然
然后这个紫粉色的这一块区域呢是三号线断面锈两股，然后边缘呢是勾七号线回针锈三股，然后这个绿色的叶子边缘是勾七号线回针锈三股。接下来呢，我给大家进行演示，然后取出二号线两股，去一股对折，搭建，然后进行断面锈，然后第三个进行断面锈。剩下两个我就给大家演示了，接下来给大家演示这个白色线条的轮廓锈两股，取出一号线两股进行轮廓锈。接下来的这些呢，我就不给大家演示了，大家按照图纸标注的，然后将这些白色的线全部都绣上一号线轮廓绣，绣好之后便利搭建。然后这个粉色的部分呢，就是用到的方法就是断面绣，和前面演示的是一样的。然后大家然后参照成品，然后进行断面绣，把这个粉色绣好断面绣，然后边缘是用七号线两股进行勾线，然后叶子呢，这个绿色的叶子边缘是用七号线三股进行勾线，和前面的方回针绣的方法都是一样的，我也不给大家再进行演示了。等这些部分全部绣好之后呢，我们在上面钉上珠子。现在我给大家演示钉珠子，取出红色的绣线穿入针中，然后取一股或者两股都行，取一股也可以，会用一股绣线。然后取一股，然后我们单头搭建，然后取出对应的珠子，在这个地方我们标注了是另一个小金珠，这个地方小金珠我给大家展示一下，小金珠是这个特别亮的这个珠子，然后在尾巴的位置，然后有标注的这个淡黄色的这个点，这些位置呢钉的是冠银米珠，再给大家展示一下冠银米珠，冠银米珠是这个黄色的，然后有一点小的亮光，然后鱼头上的这两个小点呢是钉的是小蓝米珠，这个蓝米珠呢是这个样子的，就是它是偏白，但是带一点蓝色，这三个珠子是比较好分的。现在我们来钉珠子。然后取出一块珠子固定在这个位置，你固定两次，然后多固定几次也行，然后钉好之后再便利搭建。然后我们可以用浅色的绣线来钉上面的这两个珠子，刺绣的部分全部绣好之后我们在最后钉珠子，那另一部分这个珠子也是，钉好之后呢再便利搭建。剩下的珠子呢，我就不给大家演示了，大家按照对应的位置进行钉珠子，钉好之后呢再便利搭建。钉完珠子呢，然后这一片的鱼就绣好了，然后剩下的这三片呢和这个的刺绣方法是一样的，鱼的身体绣好之后呢，我们来绣这个磬，还是参照图纸，这两个小如意里面，这两个小如意是用六号线断面绣两股，然后边缘是七号线回针绣三股，然后中间的这个圆点呢是小绿米珠钉珠绣五号线一股，然后边上的两个红点是红米珠钉珠绣五号线一股，然后边上的这个如意呢是八号线回针绣三股，然后在里面这个深色的这个如意上面边上勾线。接下来呢，我给大家进行演示，首先我们取出六号线一股，然后进行断面绣。然后这边呢和这边的方法是一样的，然后这两个呢是方法是一样的，然后绣好之后呢便利搭建，然后接下来呢在边上勾七号线回针绣三股，剩下的部分呢我就不演示了，然后这边呢这个量七八号线的这个回针绣三股呢我就不给大家演示了，针法和这边的七号线回针绣的针法是一样的。接下来再给大家演示一下这边的珠子，红色的米珠是这个样子的，然后绿色的米珠是这个样子，现在我把这个珠子钉在这个点上，钉在中间的位置即可，钉珠的方法和前面的方法是一样的，钉好之后再便利搭建。
然后这个小容易的边长是用八号线三股进行刺绣，我们可以取出八号线三股直接进行刺绣，只在里面这一小圈，这个深色的这一圈上进行刺绣，深蓝色。接下来呢，就从这边开始，沿着这个轮廓，然后绣到这儿结束，然后两边是对称的，绣好之后再背面打结。然后鱼鳍呢，上面的纹样是要绣，用两股进行刺绣。然后所有的鱼鳍呢，刺绣的方法都是一样的。然后这边也是，然后这里只用这一个给大家进行演示，回针绣，然后将这个白色的线条绣上回针绣。剩余的这些线条呢，都是用这样的方法进行刺绣，全部绣好之后呢，再背面打结。等大家按照我刚才演示的方法，然后将四个鱼都绣好，然后这个两个磬也都绣好，这个鱼鳍呢也全部绣完之后，这个吉祥吉物吉庆有余这款呢就绣好了，全部绣好。绣好之后我们开始进行制作，全部绣好之后将绣工取下来，然后沿着外轮廓将每个绣片剪下来。所有的绣片都这样，沿着外轮廓将每个绣片剪下来，接下来我就会给大家进行演示了，大家自己把它全部都剪下来。全部剪下来之后，我们来进行缝合。首先我们来缝合身体，取出其中两片，然后两两对，正面与正面相对，然后再取出两股绣线，绣线的颜色和布的颜色相近，双头打结。缝合的时候，我们从翻口的位置开始缝合，用回针缝，沿着这个边缘向里五毫米，然后这个线进行缝合。缝合的时候保证边缘对齐。然后缝一圈，从这个点开始缝合一圈，然后到这个点结束。缝到最后的时候打结结束，我这里是为了节省时间所用的是平缝的方法，大家这一圈全部都要回针缝，缝到最后打个结。打好结之后将片缘进行修剪，修剪的时候不要剪到缝合线，离缝合线稍微远一点。剪好之后呢，从翻口翻到正面尾巴这个地方稍微难翻一点，我们可以借助一下剪刀，慢一点，不要把它弄破了。翻到正面之后呢，在翻口的位置塞入填充棉，像这个小角，我们可以借助一下剪刀，将填充棉塞好，塞过去。塞好之后，用藏针缝将翻口缝合。缝好之后打结，按压一下，将线头剪断。而另外一只鱼也是这样做，用相同的方法进行制作。这个鱼的身体做好之后呢，我们来做这个鱼的鱼鳍，我们选其中两片给大家进行演示。这两片是对在一起的，这两片对在一起。缝合的时候还是用回针缝进行缝合，取相近颜色的绣线。打结，然后从这个翻口的位置开始缝合，用回针缝进行缝合，边缘对齐。
放到最后，把它结束。还是将边缘自己修剪，然后从翻口翻到正面，这个鼻涕有点小，有点抠手，这样做的时候有点难吸。翻好之后还是粘上填充棉，再去染骨修线，然后用长针缝将翻口缝合。最后还是大剪，小线头填够。而另外两个我就不给大家进行演示了，方法是一样的，都是从翻口的位置缝合，缝合一圈然后结束。最后呢，将翻口用长针缝进行缝合，这边也是。